那么在我们国家的脑机接口产业链中间呢，目前其实已经形成了多点的局部突破，诸多的研究团队也取得了一系列的阶段性的成果。那么我们把产业链拆开来看的话呢，从元器件这方面，我们的芯片和电极的自主研发水平正在不断的提高，特别是在非植入式的脑机接口技术里面，目前已经开展了大量的研究和应用工作。那么植入式技术的话呢，目前我们已经开展了这个人体的实验，特别是在介入式技术方面呢，已经开展了云脑为动物的这样的一些实验。那么国内的部分企业的元器件产品呢，目前已经稳定的面向细分市场开始供货了。在脑电的采集和刺激这一类设备里面呢，我们国家的一些企业经过多年的深耕，目前已经拥有了一定的医疗和科研的市场。那么在部分产品的这个性能方面的话呢，和国际上的先进水平应该是处在同样的一个层次上。今年啊，我们脑机接口创新论坛呢，将发布由脑机接口产业联盟起草的这个脑机接口伦理原则和治理建议书，这应该是国内首次的。通过这个建议书呢，我们明确脑机接口科学研究、临床实践、产业应用等科技活动中可能面临的脑机接口伦理问题，以促进创新与防范风险相统一的发展方式